大家好，我是爱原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原神爆料，原神 4.7-4.8 角色卡池顺序曝光，纳塔火神技能首曝，攻击拐加盾斧，护盾比肩鍾离，原神 4.7 新深渊大厅界面首曝，装饰很华丽，0+1克洛琳德配隊实机示范。原神 4.7 新角色证件照，如上图是克洛琳德、西格文、塞索斯的证件照展示。自从看了塞索斯和丁真的照片对比，我就再也回不去了，塞索斯真的太像丁真了，难崩。还有西格文的证件照看起来怎么有点不太开心呢？ 4.7 服2其他改动汇总，原神 4.7 测试服又推送了一个版本，这次克洛琳德看起来小加强了一波，包括专武这个战机倍率的加强，真不是人能填的。借用好兄弟的一句话，之前是数值 OK 加机制还可以，现在这个属于是数值略微超模，不过还得加强，狠狠膨胀 VI 啊，咩咩子米 Michael 单人伤害数据计算仅供参考，喜欢克洛琳德的小伙伴们可以再等等后面 V4 的测试服解包，看看到底会不会加强。后面有0+1克洛琳德的配对实机演示，也可以参考一下伤害数值，原神 4.7 新深渊相关。如上图，左边两张图是新深渊的地图，克洛琳德所在的位置对应地图中间的那一排桌子，大家应该可以看懂吧。左下角红色方框圈住的地方是一个音乐播放器，名称叫能够播放音乐的神奇机关，哈哈哈哈。右边三张图分别是演出详情图标，如下图所示，刷新世界用的骰子，幻想真境巨狮加载图标，图源网络。这不又有测试服玩家爆出了新深渊幻想真境巨狮的游戏界面，对，就是拿手机拍的，所以看起来比较糊，大家可以简单看一下界面，坐等后续高清实机截图出来吧。克洛琳德0+1实机演示，素材来源 Safina Payments Leak，动图为 1.5 倍速，队伍配置参考。克洛琳德 0+1 VR， 除了菲谢尔是6命，其他三位角色都是0命，详细配置如下，感兴趣的大佬们可以认真看一下。目前额伤害数值也是仅供参考，仅为 VR 版本，后面还会有 V3 V4 V5 等加强还是削弱，敬请期待。另外米哈游也调休，众所周知原神封丹 4.6 卡池已经过去了一段时间， 4.7 卡池也越来越近，随着官方公布了三位新角色克洛琳德、西格文、塞索斯的例会， 4.7 版本的其他相关消息基本上也被放得差不多了，就后续 4.7-4.8 卡池及纳塔相关消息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就是各位小伙伴们比较关心的 4.7 卡池角色登场的安排了，根据舅舅们爆料的最新消息来看，4.7 上半卡池登场的五星角色是克洛琳德加莱欧斯利，下半卡池登场的五星角色是西格文加艾尔海森，新四星角色塞索斯暂时不确定是在上半还是下半陪跑。 4.7 卡池角色登场的安排基本上就是这样了。而说起后续的 4.8 卡池，之前舅舅们也有过爆料，会有一位新五星草系成女角色调香师登场。卡池登场的安排目前来看， 4.8 上半卡池大概率是纳维亚加尼路，下半卡池大概率是调香师加水神福宁娜。对于水神的雪藏估计很多小伙伴们也等不及了吧，不过版本跨度大，随时都有变动的可能性。除此之外就是后续纳塔的相关消息了，下图是火神的机制相关，据说是初定稿，一技能低频挂火 Q 可以加攻击力，还可以生成护盾，一命护盾会被强化，可以比肩鍾离，二命攻击加成，四命则是能量降低，六命是攻击转双爆，一技能伤害提高，天赋则是全队火伤，简单来说就是大号班尼特，攻击拐加盾斧，满命成火系后台大 C， 完全是配仆人，不过保不保真就不知道了，各位小伙伴们还需理性观看哈。